大家好，我是娟子。今天呢，咱们来做一个好吃的白面揉肉，吃起来柔软筋道，做法也很简单。准备一个不粘锅，倒入300毫升清水，开大火烧开，水开之后改成小火，然后分次加入260克的面粉，边倒边快速的搅拌，用开水充分的把面粉烫熟。搅拌到看不到干面粉时就可以了。在面板上抹一点油防粘，将面团取出来。因为面团是热的，有点烫手，我们利用擀面杖把面团来回擀上几遍，这样能确保里面没有面疙瘩，比直接上手揉的更均匀一些。反复的擀上3遍，再整理成一个光滑的面团。用保鲜膜包起来，松弛10分钟。时间到，拿出松弛好的面团，搓成粗细均匀的长条，切成5个相等的面剂。取一个面剂按扁，擀成一个圆饼。表面有点黏的话，可以在面板上抹一点油，这样就好擀开了。擀至厚度约1毫米就行了。将擀好的面饼放在蒸屉上，在表面刷上一层油，防止饼与饼之间粘连在一块儿，然后再盖上一张面皮，再刷上一层油，重复以上动作，放完所有的面皮儿。准备半锅清水放入蒸屉，盖上盖子，开大火烧开，蒸上10分钟。关火以后直接打开锅盖，取出来晃凉。接下来准备一个料汁儿，蒜苗提前洗净，从中间切一刀，然后切碎。准备一把香菜，洗净切成小段，装到一个大碗里面。调味我加入了盐、鸡精、2勺生抽、1勺米醋、1勺辣椒油，然后淋入一些香油。倒入3大勺的清水稀释一下，充分的搅拌均匀，料汁就算调好了。看一下蒸好的面皮，一点也不粘连。拿一张对折起来，再切成0.5厘米宽的长条，给大家看一下它的筋性特别的好。面粉烫好了，经过蒸制都不容易扯断。切好之后装入盘中，再淋上调好的料汁，充分的翻拌均匀，就可以开吃了。咱们的白面揉肉就做好啦。烫面做的很柔软，吃起来也有嚼劲儿，比凉皮还要好吃。做法非常的简单，喜欢的朋友可以收藏起来试一下。谢谢您的观看，我们下期见。